就是表姐，你今天怎么又？昨天你不是这样说的呀？昨天是因为你在骗我表姐呀，你还好意思跟我表姐说话？我也没跟你说话。我今天看到王菲，她确实很不错的，没有你们两个想象中的那么坏。嗯，我知道的。他在你边这边就是伪装给你看的，是吧？伪不伪装，到时候就知道了。你们两个不要再缠着他了，因为毕竟他现在也没有退婚，你们这样子缠着他真的很不好的。老哥，对啊，我表姐说的对啊，我都还没退婚，你们两个就在我相亲对象家这样子，说我喜欢，还有小小，你跟老兔子，你跟我那个相亲对象说我很喜欢他，我很爱他，都是因为王菲哥，我什么时候说过我爱他了啊？就那个视频啊。什么视频？王菲哥的那个啊，你给王菲哥说的，我看到了，我也听到了的，当时。我什么时候说的？那是气话，那是我气王菲哥的。人家拉兔子那么爱你了，你不爱啊？人家拉兔子可伤心了。你看嘛，表姐，如果说他真的退婚了的话，你们邻里邻居的怎么相处嘛？人家拉兔子也不是说不好。那也没办法，只要他真的是不喜欢的话，那我们也没办法。但是如果他真的不喜欢的话，当时也不会订婚啊，就是因为王菲哥又回来了。那时候我们作为长辈父母的也确实有点错，当时订婚的时候阿美确实也没有同意的，是被我们逼的。订婚的时候是吗？相亲的时候才是逼的吧？订婚的时候他自己同意了的呀。他也没有同意，他因为他现在还小嘛，有些事情他做不了主。然后我想的话，给他慢慢的给他一点时间嘛，让他想清楚。也不是说现在马上就退嘛。然后阿美你就好好的想清楚嘛，毕竟婚姻又不是儿戏，你要想清楚。但是退的话，该怎么办就怎么办。退的话，那他你们不是要赔钱吗？而且到时候就慢慢的说吧，那真的是就跟你的话也没办法呀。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我的事情我会解决的，小小。我怎么看得出来你们两个就很喜欢让阿美嫁过去的那种？对呀、你们两个我嫁过去了有什么好处吗？我也不知道你们两个为什么这样。因为我害怕他本来现在订婚了嘛，我首先第一呢，我也害怕他就是到时候。那个钱是不是嘛又还不上？其实，在对于这个我说了，王菲哥会帮我。他们这个家庭的话也是挺大的一个压力。你说再怎么，他说王菲哥帮他，对吧？但是呢，终归这个钱还是要还的。那个以阿梅的王菲的话，就是你千万不能。然后呢，又说本来钱的那方面，你们两个就先不要担心嘛，因为。至于赔钱这方面啊，也有他的父母，实在帮不了，也还有我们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让阿明好好的想一想嘛。我觉得哈，实在不行的话，你也考虑一下吧。这到外面去的话，好好挣钱，该还的还是还一下呀。但是他你也想清楚，如果是真的还有挽回的余地的话，也考虑一下啦，兔子。反正你看着办嘛。阿明，你也不小了，反正有些事情你还是要。看一下自己怎么想嘛，跟着自己的直觉走。对，我觉得我表姐说的对，我也觉得。一位表姐啊，不怎么了解王菲啊，不怎么熟悉王菲。什么？你又在这里说王菲跟那么好的人被你说成什么样子了？还天天骗我表姐，还天天骗我妈妈。如果说阿梅真的跟王菲哥一起出去玩，肯定带她到就是王菲哥公司里面去。但是你想阿梅去的话，王菲哥有公司吗？有啊。有什么公司啊？你反正有公司，他到时候就是会带阿美去到公司里面，但是阿美你想嘛，他字也很多字也不认识，也没怎么读过书，很多东西都要用电脑那些，怎么他也不会，对不对嘛？这个我想的话，主要是我觉得，我觉得是什么？我觉得他会给人家王菲哥也带，本来王菲哥如果就说了帮他解决退婚的事情嘛，那帮他退了过后又要解决他以后工作的问题，我觉得。也给王菲哥带来很多不便的，他如果去的话，因为王菲哥本来在那边的话也比较忙的，事情也比较多的。那这个事情的话，应该是王菲哥考虑的事情，也不是我们该考虑的一事情。王菲哥确实想帮阿美的话，他至于怎么安排工作是他的事，我觉得你们两个还是不要在中间吵合了，因为毕竟阿美现在也没有退婚，然后你们两个在这样纠缠的话。退婚就更难了，然后你们两个莫名其妙的又说阿美又喜欢王菲哥的那种，这样的话传到那个拉兔子他们家去的话，根本就退不了的阿美，你要想清楚。嗯，对。你还想跟我表姐说什么？本来就对嘛，我表姐说的
不对吗？直播间家人们，我表姐说的对不对？对的，公屏上扣个对。不对，全都扣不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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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对？不对，不对，不对。对的，公屏上扣个对。全部扣不对。我就说嘛，表姐对我也是，但是这两个人真的。你把他们走，把他们两个拉出去。等一下蛇蛇来了就没那么好说话了，赶紧走吧你俩。但是是阿姨叫我来的。阿姨叫你来的，不可能！你们赶紧走，这是我们家的私事，不许让你们来插一句来，这是我们家的私事，该怎么退回，该怎么去打过，该怎么赚钱，该怎么赔给人家钱，都是我们自己家的事。我们俩对啊，你看我们已经该怎么办，都是我们家的事。我表姐说的对。那你跟王飞哥是什么关系吗？为什么王飞哥的事就是你的事？我们俩从小一起长大。他说。代表他的事就是你的事。我觉得就是我的事。那主要是王飞哥愿不愿意去帮阿明，那你也管不了这件事情。那我愿意来说，我要叫他不要那么自私，也是我的事呀。我自私？自信不自信是人家的事，你根本管不了的，小小。对呀，我在跟他说呀。那也不行，他是我的表妹，我不许你欺负他。那你可以啊，那你可以欺负我。那你赶紧走呀。我不走呀。你赶紧，阿明把他轰出去，走，我俩把他轰出去。走。那个咱们都是老你老居的话，我就这个小哥你是邻居，天天欺负我刚怎么可以刚那你带着你的宝走吗？你们两个搞不搞笑？带着你的宝来，是阿姨叫我打电话邀请我来的，然后这儿也不是你的家里面对吧？这是阿姨的家，阿姨邀请我来，那你给阿姨打电话叫她来轰我走可以吗？她现在没时间，她你别跟我，你也没有资格轰我走呀，阿姨叫我来的。那我们家根本就不欢迎你，因为阿姨欢迎我呀。那你给阿姨打个电话，你叫她给我打电话，我知道从头到尾都是你们两个的纠结巧合。一会儿就说拉出的这样，一会儿就说我分个重要，中间有，我现在才知道有原来是你们两个在中间搅和的。对啊，你两个搅什么？你看表姐以前她说王菲哥怎么样，对吧？我之前也不知道嘛，然后我还相信了他们，一直骂阿明，然后一直劝他们，然后我今天也看到王菲哥的本人了，然后我现在才知道原来是你们两个在中间搞和。然后呢你们想干嘛嘛？是不是？我们不想干嘛呀，阿姨叫我来她家坐，我就在这儿坐着。你又跟我妈妈说了什么嘛？天天说这个说那个的。还好今天啊，还好今天王飞哥来我表姐家了，还帮了我表姐家掰了一下玉米，然后，我表姐才看得出来王飞哥这个人的人品，还有尤其是你，王飞哥好不好？第一次，王飞好个屁，他好，他是全世界最不好的人，我都没有见过他那么厚颜无耻之人。啊，那个老师那么不要脸，那个老师就你要脸啊？那谁最好？啊，那谁最好？那哪个男人最好？还有人比我好的人了吗？你好啊，啊小人。王菲，小小听到没有？什么听到？我表姐也是我们家里我的长辈。嗯哼。走啊。那你叫阿姨给我打电话，我马上就走。你，我不会让我阿姨，我不会让我妈妈过来的。对呀，阿姨邀请。我妈妈见到你，你第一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这两天我都是让我妈妈不跟你见面的。你要是。今天也邀请我来玩了呀。啊？那他今天也打电话叫我来玩了呀。你骗谁呢？你就是找这种借口来我家。那你可以给他打电话问嘛。跟你。他等一下会来。啊，那等一下会来。等一下，他们在那里下。不行，直播间，你们觉得要不要让我妈妈见小小？要不要？公屏上你们觉得要不要？7000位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，来，咱们现在把赞给他点到100万，可不可以？已经有70万了。我表姐也说了，我都说了，我表姐也是我长辈，我表姐都说了。说什么？走啊！我表姐说了不欢迎你们，你们没听到吗？啊！我只需要阿姨欢迎我呀。这也是我家，小小。我不需要你表姐欢迎我。还有跟我。怎么样？怎么赚钱呀？反正一直就说王峰哥是怎么样坏的一个人，一直都在说，然后差一点我都相信他们两个了。
千万不要相信。反正就是阿明，你就看着自己的直觉走嘛。反正你觉得，如果王菲哥可以靠谱的话，你就自己看着办。至于退回的事情，我们慢慢的商量一下嘛。听到没有？什么听到没有？什么听到没有？怎么你的宝出去了？你还什么态度对我？是。你的宝是不带你走的哟。那个，你带我走吗？没，阿妹妹。怎么又变成妹妹了？一会儿小小来了。阿妹跳进黄河，你也洗不清楚了。阿妹，你千万不要带他走。我知道。因为你都没有退婚，然后加上他，然后加上一个王菲哥，那我们怎么跟人家交代呀？那样你想退都退不了的。我不会带全部的。阿妹，你要是这样子的话，只要你把我带到县城的话。就是我就不打扰你嘛，对不对？这样我到县去了，我知道我家宝他在哪里之后，我就就传给你，只要把我带到县城里面，带到我宝的住的地方就好了。然后呢？啊？然后呢？然后呢？你说一下，你说一下，你一直以来对我的这些，来你说一下。一直以来我对你的这些是吧？一直以来阿美嘛，对不对？阿美那个。其实说到底咱们两家邻居，你看小时候咱们两个也是那么的嬉戏打闹，一起玩这玩那的，一起这样子，你是不是搞忘记了那个以前所以再怎么说咱们两个也是也是老相识，也是比亲人都还要亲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次去的话，你不带我，我也要一定要跟着你去。这次只要是你走开，什么走开？哎呀，你赶紧走了，等一下我手下来就不好。我听不下去了。我们家不欢迎你走，赶紧走，把门关上门。你以后就。一个女孩子在家不要随时开门啊，把门关上。不是，今天要是我不在的话，你一个人对付得了他们两个吗？真的是，不要开门！你又想给他开门，不要开门。干嘛呢？快点开门呐！不要给他开门啊！不要给他开门啊！快点！别给他开门。快点开门哦！不要你，我弟弟。小弟弟，快点来，给你开门，小弟弟。什么小弟弟？不要开！来，你表姐，你坐下。主播别说话，我跟你。还好你有你直播间家人们，你和爸家人们，感谢你们对阿明的支持哈。然后就是，至于我的话哈，之前的话有他们的之间的事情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也是有家庭的人，有时候在忙自己的罗红嘛，然后就没有时间过来看他们。然后今天他们王峰哥和阿梅也过来帮我了，然后我也正式的看到王峰哥的本人了哈。对，真的。然后你们就表姐，我是这样想的。你先听我说，现在我直播间啊，你可能不知道，现在我直播间有7000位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。他们都是跟我的就是家人一样的，他们也是我的家人，他们也都认识王菲哥。可能曲布跟小小跟你说了什么你也相信了，但是一直我说什么你都不相信。现在可以让直播间的所有家人们来说一下，你们觉得王菲哥是不是好人？公屏上打出来，打给我表姐看，我表姐字还是认识的啊。毕竟你们比我还要了解王菲哥嘛，你们觉得哈王菲哥是好人的话，你们就在公屏上打一下，因为我和他的话今天是第一次见面，我对他也不是很熟。我你看公屏上，你看好人都在打好人，你看，哇，真的，你看王菲好人，全是王菲哥好人，对不对？确实，我今天也是第一次看到他给我的感觉就是反正也是很不错的。然后家人们，之前我是这样想的，毕竟哈，我也之前跟阿敏有点相似的一段婚姻，因为我们这边的遗嘱从小就弟娃娃去的就特别多，包括我也是。然后之前我弟的娃娃去的时候，我也真的很不喜欢去，后来
实在没办法，父母也在背，然后我妈又哭着跟我说，如果你不去的话，你爸和我只能选择去死，因为就是我们都是邻居嘛，而且是亲戚，然后他就说没有办法再面对他们的那种。后来我实在没有办法，真的，如果是嫁给一个我不喜欢的人的话，我感觉我自己是过不下去的那种。后来那时候以我们那个年代的时候就很少出去打工嘛，然后我就那时候连普通话都不会说，更不是说认识什么字了，然后我就跟我男朋友去私奔了。然后我是在外面待了三年，也一直也没有跟家里面联系，那时候家里面都人都以为我没有了的那种。那时候我才带了我男朋友回来，后来他们也就没有反对了。现在的话我是有三个孩子，然后跟着我老公，反正也是过得去的嘛。然后我有时候昨天我是在逼阿米的时候，我在想哈，毕竟他们家庭你们也知道，他妈一个人也很辛苦。然后我的想法就是说哈，我也不想让阿梅那么再辛苦了哈。我觉得她嫁给那个梯子的话，她不缺钱，然后自己也过上很好的日子。后来我也想一下，而且我也不知道王飞哥有多坏，我就想，王飞哥也不是好人的话，他把阿梅骗去了或者他们两个以后有什么关系的话，害怕对阿美不好，所以我就一直逼着阿美要嫁过去嘛。然后今天我也看到王飞哥的本人了，然后王飞哥的想法也确实不错，他就说可以带阿美走出大山去外面赚钱呀，然后他退的彩礼就慢慢还的那种，然后我也赞成他的想法。然后阿美你就看一下，反正跟自己的直觉走嘛。然后之前你的经历和我的经历也是差不多，我包括我们梁山的彝族的姑娘的经历也是相同的，因为我们之前那一代的话，父母都很喜欢给我们递娃娃亲的那种，如果是你不爱了也嫁，父母说的算，反正就是。然后你现在的话也不小了，你就看一下，实在不行的话你也是考虑一下王飞哥，然后他能帮你的，反正就是你一直把他当作是自己的亲哥哥一样嘛。我也看得出来他并不是像小雪说的那种有关系啊什么那种，完全没有 的他现在是完全把阿美看作是自己的亲妹妹一样。他也跟我说过他确实很可怜阿美，然后他想带阿美去挣一顿的一点钱嘛，然后给家里面解气一下负担的那种。然后家人们你们觉得哈，如果阿美可以跟王飞哥走的话，你们也在锅皮上打一下嘛，因为毕竟你们认识的王飞哥要多一点，我是第一次见面，然后我也不知道确实有没有你们说的那么好，对吧？你们都很支持王飞哥的，对不对？因为都是因为他们先认识的都是王飞哥，后面才认识我的，而且意思是表姐你的意思是，反正我退的话，现在这几天我婶婶叔叔他们全部都不同意我退。意思是先不要退，先跟以前你一样，就跟王飞哥去外面，然后再后面再回来退吗？你反正就 是这个意思吗？反正就是这样的嘛哈。阿美你也不小了，反正就是现在也快要20多了嘛，然后你就想一下，跟着自己的直觉走。如果你实在是不想嫁，再怎么想再怎么努力都不可能跟他一起过日子的那种的话，你就先去跟王芬哥到外面去。如果你在家里面的那一天，他们是绝对不会退回的，这是表姐的心里话。因为之前表姐也经历过这种。然后至于表姐的话，你做什么样的绝对，你反正就是跟王飞哥一起出去呀，还是回去专业的嫁给那兔子，表姐都是支持你的，支持你的想法。毕竟我们都是女人嘛，然后毕竟表姐是过来的人，有些经历表姐经历的比你多，看到的也比你多。然后你就反正就是说，我觉得王飞哥也挺不错的。然后你实在不行的话，你们两个就先到外面待一段时间，然后我也在家里面好好跟叔叔婶婶他们沟通一下，然后如果是能退的话，在你不回来之前，我们也还是想办法给他们家沟通一下，到底能不能行。直播间家人们，你们觉得这样子行不行啊？但是我确实好像我一天在家的话，他们都不会同意退的。你们觉得像我表姐说的这样子，就直接他们明天还是不同意，就直接明天跟王飞哥一起出去，然后等那个了再回来。
这样子的话，那表姐我这样子的话，我妈妈会不会说我不孝顺什么的？你放心吧，你妈这里还有我，我也会帮你去好好的劝一下她。真的吗？嗯，然后直播间的人，你们要告诉我一下，王夫哥，我阿美值得托付给王夫哥，我会放心吗？他真的有你们想象中的那么好吗？我真的今天虽然我嘴巴在说，我心里面也在想，反正就是我表妹混不下去的话，还是给王夫哥走，他毕竟会好，会好一点。但是我心里面还是在担心，如果是我跟王夫哥又不熟好，他把我表妹带到外面去，然后他又不认识字，对外面的世界又不了解，会不会饿着？会不会迷失了方向？我还是很担心的。来，直播间所有家人们，你们觉得我跟着王飞哥出去放不放心？放心的公屏上打两个字放心，给我表姐看一下。如果打放心的人多一点，我也会真的放心一点。哇，你看表姐有那谢谢家人们，真的。而且我跟你讲表姐，我这些直播间的这些家人们都是我的家人，真的都是我的家人，真的。他们现在有7000多个，平时还可能会有10000多个，真的这些人都是一直关注着阿美的。哦，对了，你们有没有没关注阿美的？你们没有关注阿美。